今天我们聊一个有点戏剧性的事情。前两天，一艘被朝鲜寄予厚望，号称代表了海军未来的新型主力战舰，在我们最高领导人金正恩的注视底下举行下水仪式。可谁曾想呢？这艘船刚一入水，就立马失去了平衡，伴随着刺耳的金属撕裂声，在众目睽睽之下轰然侧翻，最终沉入了冰冷的海水当中。这一幕发生在这个朝鲜的青金造船厂，很快就成了国际笑柄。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是当场浓颜大怒，斥责这是一场严重的事故跟犯罪行为，是绝对的粗心、不负责任跟非科学经验主义酿成的恶果。一个连老百姓的温饱问题都没有解决的这个国家，竟然要造如此先进的盾舰，他们的技术从哪里来的？这样一艘被寄予厚望的驱逐舰，还没有服役就直接在造船厂趴窝，这个无疑是奇耻大辱。那为什么一向这么爱面子的朝鲜官方，这一次会罕见的公开承认失败？这一艘翻了的战舰又会在本来就波涛汹涌的东北亚掀起怎么样的浪花呢？要弄明白这一次翻船事故，我们先要了解一下这艘所谓的崔贤级战舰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来头。按照朝鲜官方的宣传呢，这是朝鲜人民军海军有史以来最大的、最先进的水面作战舰艇。按照设计，它拥有强大的垂直发射系统，能够装载多达74枚各式导弹，甚至包括能够携带核弹头的弹道导弹跟巡航导弹。它的雷达系统也相当先进，但是明眼人一看就知道，这样一股非常熟悉的俄式风味简直是浓得化不开。这个首舰崔贤号刚刚在2025年4月下水，还成功的进行了武器试射，一切似乎都在朝着我们金将军的海军强国梦高歌猛进。可是现实这记耳光来的那叫一个清脆响亮，仅仅1个月以后，2号舰就栽了这么大一个跟斗，金将军的雷霆之路可想而知。那么问题来了，为什么一向把脸面看得比天还大的朝鲜，这次要如此高调自暴其短呢？这个可不符合他们宇宙第一强国的人设。首先，这么大个家伙在船厂翻了，就算盖上蓝色的帆布，也一定躲不过天上侦察卫星的眼睛。其次呢，公开承认技术上的挫败，也能够配合他们这个所谓苦难行军的国内的宣传。再说了，凭着我们金将军对于朝鲜海军现代化的那股执念，就算出了这档子破事儿，我估计他还是会相信最终目标一定能够完美的实现。这时候出事的2号舰是在咸镜北道的青金造船厂建造的，这个造船厂其实以前压根儿就没有做过这么大的这么复杂的军舰，所以这样一种赶鸭子上架的做法，也从侧面说明了朝鲜它主要的这个蓝浦船厂产能可能非常有限，跟不上，但是朝鲜他们的这个野心又特别大，所以这次下水失败无疑是暴露了船厂的实际能力与军舰技术要求之间的巨大的差距。那至于具体的翻船过程，什么固定船坞、浮船坞、滑道下水有什么区别，今天我们这里就不细究了。我个人更感兴趣的是从这个地缘政治的视角，看看朝鲜造舰这个事儿，以及中美俄3大玩家在东北亚的这个暗流涌动到底是如何深刻影响着朝鲜的这个一举一动，到底是如何让他们翻船的。好了，我们现在把镜头拉远一点，从一个更大的格局来审视这次朝鲜军舰的大型翻车现场。特朗普上台以后呢，美国对于所谓的印太战略进行了一系列的调整，可以说是意味深长的一次战略再校准。说白了，就是山姆大叔发现自己的精力和资源有一点捉襟见肘，必须要分一个轻重缓急。所以有消息称，美国正在琢磨把一部分驻韩美军大概4500号人转移到印太的其他战略要地，比如说关岛。这背后其实是美国新的国防战略的调整，其中明确将中国列为首要的步调挑战者。用大白话说，就是美国认为中国是其头号心腹大患。这样一种调整与美军提出的敏捷作战部署、动态兵力运用等等新概念一脉相承，核心思想就是兵力部署要更分散、更灵活、更难预测，专门用来对付像中国这样一种最高等级的战略对手。
要知道，在历史上，只要美国一提从朝鲜半岛撤军，或者是要调整兵力，韩国首尔那边立马就会感觉到非常的焦虑，焦虑感爆棚，生怕自己被抛弃。而在这么一个节骨眼上，朝鲜呢又偏偏接连下水新型的导弹驱逐舰，这种做法无疑会加剧韩国的焦虑，甚至有可能重新点燃韩国国内关于过度依赖美国发展自主国防的争论，搞不好韩国还会动起了发展核武器的心思。那么从朝鲜的角度来看，美国把主要的精力都用来针对中国，这会不会被平壤那位80后领导人视为一个千载难逢的战略机遇窗口呢？美国国防情报局评估以后认为，朝鲜目前正处于几十年以来最强的战略地位。金正恩对于政权的安全也越来越有自信，这样一种自信，如果再加上他判断美国正在被中国的事务来分心，那非常有可能会刺激朝鲜搞出更多的肌肉秀。比如说加快推进崔贤级战舰项目，或者是更频繁的向海里试射导弹，以此来试探美国的底线。事实上，我们看到就在崔贤的2号舰下水失败的几个小时以后，朝鲜就又发射了巡航导弹，这个显然是一个精心计算的信号。爷虽然翻了船，但手里头可有别的家伙。我们再看一看另外一个关键的角色，俄罗斯。朝鲜跟俄罗斯之间的这个军事合作，简单来说就是朝鲜给正在乌克兰打仗的俄罗斯输血，以此来换取俄罗斯关键的军事技术。朝鲜给了俄罗斯什么呢？主要是炮弹。据估计从2023年8月起，朝鲜向俄罗斯输送了大概200万到580万发122毫米和152毫米的这个炮弹。有分析指出，这些弹药甚至可能占到了俄罗斯在乌克兰战场炮弹消耗总量的3到4成。那对于莫斯科而言的话，何止是雪中送炭，简直是续命的仙丹。更何况网络上一直都流传说朝鲜派了几万名志愿军去支援俄军，这样一种说法非常的盛行。那么俄罗斯又给了朝鲜什么东西作为回报呢？答案就是大量的先进军事技术。这样一些技术极大的加速了朝鲜军事现代化的大跃进的进程。比如说这一次出事的崔贤级护卫舰，据说就采用了俄罗斯的铠甲 M 海军防空系统。而在潜艇技术方面，金正恩是亲自前往俄罗斯海军基地跟核潜艇的制造厂去取经，这个绝不是简单的观光访问。据称，俄罗斯也帮朝鲜将其导弹的打击精度从原来的这个几公里提升到了几十到100米。双方的合作还扩展到了高超音速导弹技术，比如说崔贤号试射的新型巡航导弹就被指与俄罗斯的锆石导弹非常类似。另外的话，俄罗斯还帮助朝鲜将一架伊尔76运输机改装成了预警机，然后普京也公开表示过愿意帮助朝鲜发展太空项目，甚至有人担心俄罗斯可能正在帮助朝鲜完善其核武器的能力。所以我们可以看到，俄朝之间的军事交流看起来是非常的频繁跟密切，正在形成一个所谓的动态反馈的闭环，就是朝鲜的武器在乌克兰战场得到实战检验，相当于朝鲜提供这个武器跟炮灰，俄罗斯提供技术，双方在乌克兰战场是各取所需，玩得不亦乐乎。当然了，乌克兰人民对此肯定有不同的意见跟看法。那俄罗斯如此慷慨地转让先进的海军技术，其目的当然不仅仅只是军火换炮弹那么简单了。俄罗斯实际上是有意将朝鲜打造成一个更为强大的东方前线，一个军事实力，特别是海军实力得到增强的这个朝鲜，能够在亚太地区有效地牵制美国及其盟友的大量军事资源。俄罗斯在联合国前一段时间否决延长对于对朝制裁专家小组授权的这么一个决议，其实就是赤裸裸地表明了他想要支持跟纵容朝鲜继续充当麻烦制造者的这么一个决心。然而，即便有俄罗斯的这个技术的输血，也未必能够完全让这个朝鲜人克服人民海军固有的根本性的缺陷，比如说他们落后的作战的理念、严重不足的人员培训、长期存在的维护保养的短板，甚至连后勤保障都是一个大问题。据说他连军舰出海的燃油供应都非常的紧张，有传言说这个首舰崔贤号进行武器试射的时候，可能都是被拖船拖到试验的这个预定海域去的，这就意味着其自身的动力系统可能根本就没办法正常的运作。所以朝鲜这样一种手工作坊式的这个国防工业，
可以想象应该很难有效的吸收跟整合俄罗斯的技术，那最终的结果很有可能就是一个四不像。朝鲜海军只是表面上看起来更现代化了，但是实际的远洋作战能力基本上依然是一个不折不扣的笑话。那谈到朝鲜问题，自然绕不开中国。中国对于朝鲜的政策可以说一直是在走钢丝。一方面，中国将朝鲜视为重要的战略缓冲地带，用来隔开自家的东北边境跟驻韩美军。维护朝鲜半岛的稳定是中国的核心利益，因为一旦金氏政权垮台，或者是朝鲜半岛爆发大规模的这个军事冲突，一定会给中国带来灾难性的后果。另外一方面，朝鲜的各种挑衅行为也常常让中国感到头疼不已。朝鲜反复进行核试验跟发射导弹，不仅破坏了地区的稳定，也直接考验北京的耐心，使得这个中国在外交上颇为被动跟难堪。因此在过去我们也看到中国曾经在联合国这个层面支持过对朝鲜进行制裁。那这样一种困境，那迫使中国必须在养寇自重与引火烧身之间非常小心翼翼地去拿捏微妙的平衡点。一个时不时秀肌肉的朝鲜当然是可以分散美国的注意力，但是这个熊孩子一旦玩脱了，引发大规模的冲突，那中国自身的安全跟经济利益必将首当其冲受到这个冲击。所以几十年以来，北京一直是影响朝鲜最主要的外部力量，但是如今俄朝军事技术合作的不断深化，引入了一个新的变量，可能会稀释中国对于朝鲜的传统的影响力跟控制力。虽然中俄两国在反对美国跟西方霸权方面存在非常广泛的战略默契跟一定层面的合作，但是要让北京把自己的精心培养了几十年的对平壤的影响力轻易让渡给一个潜在的俄朝军事同盟，这样一种感觉就像是自家养了多年的水灵灵的白菜要被邻居家的猪给拱了。所以中国对于俄朝之间这样一种越走越近的勾肩搭背，心里肯定不是一个滋味，多少会有一点点不甘心。不过也还不至于到愤怒到失控的这个地步，因为今时不同往日了嘛。这个北京对于平壤的经济影响力是压倒性的，这个是俄罗斯不能够比的。尽管如此，俄罗斯向这个朝鲜提供了一些中国可能不愿意或者不方便分享的高端军事技术，其实客观上的确削弱了北京对于平壤的影响力。所以眼看自家后院的这个小兄弟快要被隔壁老王用几件新玩具给拐跑了，我想这样一种滋味想必不太好受。所以在某种程度上，中国或许是乐见看到这个朝鲜的驱逐舰下水失败这样一种贻笑大方的事故发生，因为它恰好暴露了朝鲜军事工业结构性的短板。你看，就算隔壁老王给了你一些好东西，你也未必能够玩得转嘛，对不对？这样一种认知，就算朝鲜获得了俄罗斯的这个技术援助，短期内也没办法对中国的核心利益构成直接威胁的这样一种认知可能会让中国暗地里松了一口气，从而在某种程度上可以容忍俄朝轴心的发展。毕竟中国可以在不必直接承担武装朝鲜的这个责任或者声誉受损的这样一种风险的情况底下，看到中国的主要战略竞争对手美国在东北亚面临来自于朝鲜的更大的麻烦。既然是这样，那何不坐山观虎斗呢？对不对？好了，我们分析完中美俄三大国与朝鲜之间剪不断理还乱的这种复杂关系之后，现在我们把目光转向该地区的另外一个重要玩家日本。那平壤隔三差五就往海里发射导弹，甚至有些导弹还会飞越日本领土或者落入其专属的经济区，再加上他那个似乎永远都在路上的核武的计划，所有这些来自于朝鲜的信息和威胁都对日本转向更为积极的防卫战略以及推动其军事能力跟作战任务的逐步正常化起到了非常关键的助推的作用。这样一种变化具体体现在日本防卫政策的实质性的调整上，比如说获取所谓的反击能力，其实说白了就是对于敌方基地进行攻击的能力，这种无疑是对于日本传统上就是专守防卫这样一种宪法精神的根本性的背离。朝鲜方面则反过来指责东京是在以朝鲜作为借口图谋再侵略再武装复辟军国主义，而这类指责在被媒体报道以后，在国内进一步刺激了安全的辩论，强化了所谓要加强国防的必要性的这么一个认知。所以这样一来一回，朝鲜跟日本就好像是在互相给对方递刀子，
配合的倒也十分默契。所以每一次来自于平壤的挑衅，都为日本领导人创造了一个政治上的这个非常好的机遇期、窗口期，用来推动那些放在以往可能根本就难以实现的防卫政策的改革。日本人在每一次获得一项所谓的反击能力的背后，很大程度上都是非常巧妙的借助了来自于朝鲜方面持续且不断升级的威胁。说白了，这个朝鲜俨然就变成了给日本军事松绑的一个万能钥匙，或者是挡箭牌。而这样一种日本松绑的这个过程，其实对于中国来说显然不是一个什么好消息。让我们把目光重新聚焦到这艘倒霉吹的吹舷级战舰本身上来。那过去我们看到朝鲜在导弹核武器领域确实是取得了一些所谓的突破，那这样一种现象可能让他们产生了一个错觉，觉得在海军建设这样一种需要深厚工业积累跟复杂系统集成的领域，也能够通过集中力量办大事的方式实现弯道超车。毕竟你看到这个老大哥中国，他们实现的超车还少嘛，对不对？但是海军建设有其自身的客观规律，这个所谓百年海军的这个说法绝非空穴来风。就拿中国海军近年来的下饺子式的发展来看，那依靠的是从基础材料、动力系统、电子设备、武器集成，再到人员训练等等全方位、全体系的能力的支撑。而朝鲜的造船努力与周边的什么美中俄日韩这些大国相比，存在一个全方位的一个落差。那朝鲜能够依赖的更多是这种不对称的这种赌博的策略，走边缘钢丝的政策，以及来自于俄罗斯的大力的扶持。但是我们都知道，由于长期受到国际制裁以及自身工业基础实在是太过于薄弱，他们很多时候被迫要采取这种手工作坊式的这种生产模式，搞不好他们真的能够憋出一些所谓的独门秘籍。但是所有这一切的前提是他们至少能够安全的把自己的船弄下水，不翻船才行。所以聊到这个地方，这一艘在青津港不幸翻车的战舰，其意义其实已经远远超出了一个单纯的军事工业的事故，它更像是一个极具讽刺意味的一个象征符号。一方面，吹舷级战舰其实代表了金正恩急于向国内外展示其现代化强大军事力量的一种政治表演。那这样一种表演，对内是为了粉饰政权的合法性，对外则是为了虚张声势，营造威慑力，争取不切实际的国际声望，并且增加其在国际谈判桌上的筹码。金正恩亲自出席2次下水仪式，就非常充分地说明了他对于这样一种象征性的力量投射的极端重视。但是另外一方面，这一次灾难性的下水失败也非常无情地揭示了朝鲜国防工业来自于整个国家机器深层次的系统性的问题，比如说缺乏熟练的技术工人跟复杂的工程管理经验，堪称灾难级别的质量控制体系，生产精度必须要屈从于政治的指令，而不是科学的这个工程的规律，以及难以有效管理大型高科技项目等等等等。而颇为吊诡的是，国际社会以往在评估朝鲜的时候，似乎总是在2个极端之间跳来跳去，摇摆不定。要么因为朝鲜显露出来的某一些野心和偶尔展现的技术突破而过度的警惕，要么呢又在各种明显的这个运作失灵或者灾难性的失败暴露无遗的时候，对其表现出极度的轻视。但更接近现实的情况，正如我们今天的分析所揭示的，其实是朝鲜取得的某一些真实的进展，尽管有一些进展往往是不均衡或者严重依赖外部输血。那这些真实的进展与其根植于体制本身的深刻性、系统性的这个弱点，两者应该是非常复杂的交织在一块儿。那这样一种二元性呢，使得外部世界非常难制定一个一致的、有效的，并且能够精准的把握分寸的一个长期应对朝鲜的策略。我们面对的究竟是一个只有几颗危险獠牙的纸老虎，还是一个哪怕磕磕绊绊，但在外部强力的支持底下，仍然能够逐步克服自身的缺陷，不断演变的真实的一个战略的危险？又或者两者皆是，只是取决于他今天吃错了什么药。那所以最终这艘翻覆的战舰的隐喻，其实也可以延伸到朝鲜这个国家在当前东北亚复杂的地缘政治格局中的战略处境。平壤显然正在试图驾驭这样一种局面，
利用其作为麻烦制造者的一个非常独特的价值，以及与俄罗斯之间日益重要的这么一个伙伴关系，来提升自身在地区乃至于国际事务当中的重要性。他确实在非常努力地建造一艘更大的船，他确实渴望驶入这一片日益危险跟动荡的地缘政治的海洋。但与此同时，我们也要看到这片海洋本身也已经今非昔比了。那如果朝鲜像他在青津港翻掉的那艘驱逐舰一样，空有扮演更重要角色的野心，但却没有与之匹配的系统性的能力来支撑的话，那么他真有能力安然穿过中美俄日韩等列强环视的这个激流险滩，最终避免倾覆式沉没的这个命运吗？好了，今天关于朝鲜帆船的事故以及东北亚那点破事的吐槽大会就到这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下您的真知灼见，跟我们一起交流。如果您觉得我们今天的视频对您有启发的话，请记得点赞分享，并且订阅爱生的频道，打开旁边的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未来更多精彩的内容。祝您有心情愉悦的一天，谢谢。